大家好，非常高兴能够来这里介绍一下我的父亲胡宗南上将。他是1896年生的，进到黄埔一期的时候是民国13年，他已经28岁了，是所有的同学当中年纪最大的。可是因为他有社会经验，比其他的同学都大个五六岁甚至十岁以上，所以呢，很多一期的同学都把他当作是老大哥。我自己也亲耳听到他的一期同学，比方说王淑明上将，在已经是记忆都不大清楚的时候，我一提到我父亲名字，他马上说他是我的老大哥。所以我父亲是在这种情况之下进了黄埔军校。他在民国35年，也就是抗战胜利之后的第二年3月7号接到了，他那个时候在西安呢，接到了重庆来的一个命令，就是颁发他青天白日勋章。大家都知道青天白日勋章是中华民国国军最高的荣誉，他得到这个勋章的原因是因为他在抗战期间的贡献，也就是根据勋章条例第四条，对于防御外侮的时候有了重大的贡献，这个时候才能够得到青天白日勋章。那么他在抗战期间，也就是民国26年到民国34年，他到底有哪些贡献呢？我很简单的跟大家介绍一下。首先就是他奉命率领军队，他那时候是做军长，第一军的军长，进到上海参加淞沪会战。淞沪会战大家都知道打了三个月，我父亲的部队在那边坚守六个礼拜不退，那是国军的精锐哦。进入战场四万人坚守阵地，一次又一次跟这个日军啊殊死会战。一分钟日军的这个飞机的炸弹舰炮就206发，这样子的这个攻击之下还能够坚守，白天没有办法退出了这个战场，晚上又再去归附阵地。这样子等到他奉命离开淞沪战场的时候，只剩下1200人，换句话说 97% 的精锐部队都葬身在淞沪战场。可是这个结果就是国军这么大的损失换得了日军整个的攻击线从北到南改成了从东向西，沿着长江啊，沿着长江仰攻，那么对日军是不利的。紧接着我父亲就奉命率了部队到了西安，陕西的西安。在这个地方，他在西安的地方，他那时候已经是军团长，从军团长后来就升到了34集团军总司令，然后又升到了战区司令副长官，最后呢是做第一战区的司令长官。在民国34年的时候，在这整个的过程当中，他所受到的任务是什么？向东要抵挡日本，向西要一直到新疆防备苏联，向北要阻止中共从陕西的北部向南这个发展，然后呢同时要团结西北各地的地方力量同时来抗日，这是他四个任务。那么经过在抗战的八年当中，他多次的战斗，日军主要的攻势呢，我在这里很简单的说明一下。一方面是沿着长江仰攻，希望能够攻到四川，那个时候的陪都是在重庆。但是另外一方面，他的华北方面军呢，就希望能够过了黄河，能够过了潼关，能够打下西安，然后再威胁重庆，所以是个前行攻势。但在北边的每一次的日军向西部想要过黄河打潼关打西安的这个攻势都被父亲挡住了。其中几个最重要的战役，一个叫做灵宝战役，是民国33年在河南的西北，另外一个就叫做西峡口战役，在河南的西南。父亲的部队过了黄河进入河南，挡住了日军的攻势，而且在最后西峡口的战役还打了一个非常漂亮的歼灭战，打完以后抗战就刚好就胜利了。所以有一句俗话说，枪起卢沟桥，日落西峡口，
就是这个意思。最后一仗在西岬口是打了大胜仗，所以这个东边呢真的就是挡住了日军的攻势。在西边呢，在民国33年的时候，这个时候苏联呢在北边呢已经挡住了纳粹德国的攻势，所以他就急图要染指新疆。这时候傅清的部队呢，第29集团军呢，就从甘肃一直北上到了这个西北地区啊，这个伊犁了、泾河了、塔城了这些地方，抵挡苏联的势力。苏联是要建立一个新土耳其斯坦共和国，也就叫做伊宁事变。一年之内呢，国军死伤非常的惨重，其中黄埔的将领、少将牺牲了两位，上校就牺牲了七位。一年之内总共的这个官兵伤亡三万多人，可是保住了这些地方，没有落入苏联的版图，一直到现在都还是属于中国的版图。这是中华民国的国军用他们的生命护卫了国家的在新疆的主权。另外在北边呢，要防止中共往南扩张。中共在抗战期间，它是一分抗日，两分应付，所以应付这个国军呢，七分发展。它发展的非常的成功，就是从陕北到了山西，把山西大部分的乡村地区都占据，从山西到河北，再从河北到山东，有非常成功的扩充。但是它往南呢，就是遇到了我父亲在西安为基地的防守，他组织了不只是军队，他组织的老百姓，在建立了封锁线，建立了防御线，很成功。所以在整个抗战期间，中共没有办法能够往南扩张，只能够往东扩张。他第四个任务就是要结合西北地区的力量。你要知道，这个西北地区是各个地方政权的这个军力，但如何能够结合起来，一起来抗日呢？用教育的方式，组织了西北军官训练团，让他们来参加受训，老师、学生，大家一起来受训的结果呢，建立了种革命感情，就能够有共同的抗日的这个决心。所以他四个任务都在抗战期间完成了，也就因为这个缘故，所以他获得了青天白日勋章。那么另外我要在这里特别提出来的，就是父亲一个非常重大的贡献，就是在教育方面。我们现在要纪念黄埔建军，也就是建校100周年。父亲在陕西西安奉命成立了中央军校的第七分校。抗战期间，在全国各地有九个分校，其中第七分校是最大的分校。他前后训练了，毕业了差不多有将近四万人。这么多，这些都是基层的军官，一毕业就分到全国各战场去作战。此外呢，他还成立了叫做战时军官干部训练团，这个叫什么？是政治作战。军官派去了，政治作战很要紧，就是那个时候的这个政治教育，就是要所有的军人要得到了一个共同的一个信念，共同的目标，有个共同的思想，这个就需要政治干部。政治干部在全国设立了四个叫做战干团，四个战干团。那么第四战干团就又设在西安，又是四个战干团当中最大的。那么前后呢，训练了2万多人。再加上我刚刚提到的西北军官训练团了，还有游击干部训练团，在甘肃设立游击干部训练团。所以这些训练团8年下来的训练成果差不多有10万人。10万人。派到全国各战场去，促成了整个抗战的能够胜利。所以因为这些成就呢，所以他得到了青天白日勋章。我觉得这个对他来讲，他是毕生最大的光荣，他也以这个青天白日勋章为荣，他得到了很多的勋章。所以他是照相的时候，他总是就是派青天白日勋章，跟这个蒋公中正一样，蒋中正总统也是一样，他照相，你看这个中正纪念堂，看他的照相相片都是青天白日勋章挂在胸前。这是有关青天白日勋章的这个有关的背景。